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刚刚那个跑回归的单变数的回归数学原理是怎么样的。好，基本上我们有一组这样的资料 ，SY，S 和 Y 啊，对照的资料有 n 个。那这 n 个呢，我们希望找出一条线，这条线呢可以尽量接近这 n 个资料。那所以呢，我们可以把它写成这样的一个式子，就是 yi 等于 beta 零加上 beta 1 si 啊，再加上 epsilon i， 这个 epsilon 就是误差了，就是误差。那这个 beta 零加 beta 1 si 就是它的线性回归值哦。那所以线性回归值加上误差就得到了这个 y 的值。那期望呢是这个误差的期望值会是零哦。如果我们希望让它适应的比较好，哇，误差的期望值，还有误差的变异数呢，假设叫这个马平方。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从 SY 这组资料样本里面去进行 beta 零和 beta 1的估计哦，让这个线性函数 beta 零加 beta 1 s。可以尽可能的去逼近这些样本。那这时候我们就需要一个算式，说那什么叫做尽可能逼近，到底怎么样子的逼近是好，怎么样子的逼近是不好。那一个评估函数是用最小二乘法，如果我们用最小二乘法的评估函数的话，就是采用这一组，就是 y 减掉 beta 0减掉 beta 1 xi，就是 y 它的平方总和，我们希望让这个总和最小。那要让这个总和最小呢，各位微积分里面应该都学过，一个函数连续函数它要得到最小值或最大值，一定是它导数为零的地方，也就是说它微分值为零的地方。那这时候我们推论出来哦，它的最导数为零的地方就会在这里。Beta 1就是 SI 减 S bar， YI 减 Y bar 相乘之后加总，除以这个 SI 减 S bar 的平方。那这个我们记成 SSY， 就是S 和 Y 之间的相关度，那这是 SS 本身的变异数。那所以呢，Beta 1如果算出来之后，那 Beta 0就是 Y bar 减掉 Beta 1 S bar 就可以了。那不管是什么样本哦，这个最小二乘法都会找出一条线。但是如果 SY 之间没有线性关系，你找出线也没用。比如说我刚刚这边画了一个图，这个图呢，它的资料之间的关系是这个样子的，你可以看到这个根本就不是线性的，它是弯的。是弯的这种线型的话，你去找它的线性回归，那它还是会找出一条线，但是这条线有没有具代表性的意义呢？就不可以了。所以不是所有的资料都可以拿来跑回归啊，以我们的这个线性回归的意思呢，是只有线性资料才可以适合来跑回归啊。那这是有关刚刚的那些操作的意义。那我们怎么知道 S 和 Y 之间有没有线性关系哦？它可以做检定啊。那有几种检定的方法，一种叫 T 检验法，一种叫 F 检验法，一种叫相关系数检验法。那这些检验法我们在这边就先不看。我们先来看两组自变数的回归分析。什么是两组自变数的回归分析？我们先操作一遍。首先呢，我们有一组自变数是 SY。OK， 那这里是，抱歉，我打 S， 应该打 SY 25个样本，重来一遍了。
好 ，S1 是25个样本。接下来我们打 S2。也是产生25个样本，但是它是从1到8里面取。OK， 那你有看到它的25个样本是这样。那我们让一组 Y 呢，这组 Y 是完全透过线性的方式用 S1 和 S2 组合出来的，那我们就可以得到另外一组 Y 值。那这时候呢，我们把这个SY 变成一个三变数的框架，就是有 Y、S1、S2 这三个变数的框架。那就 YSD2， 你们看到它是一个三变数的框架， Y、S1 和 S2 三个变数的框架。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跑回归了嘛，我们就去做线性回归。好，这样跑完结果是怎么样呢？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一个数值。好，你可以看到它找出来的结果呢是截距是5，截距是5是对的。然后呢 S1 的系数是 3,S1 的系数是3是对的。S2 的系数是负 2,S2 的系数是负 2是对的。所以以我们这种完全是用线性的方式产生出来的样本而言呢，它找出来的一定是正确。但是如果不是完全线性，而是有杂讯的，那它找出来就不见得会很准，但是大致上还是会准。那所以如果有误差值，我们就把刚刚的东西呢重做一遍。Y2好，这时候呢，这是 Y2 的结果，把它做成一个框架。好，接下来呢，显示 Y2S2。好，接下来去做回归了。好，那显示回归的结果。你会看到我们刚刚呢用来产生的是5加 3S1 减 2S2 加 RNOM25 标准差是5。好，那结果呢抱歉，这里我刚刚这里用错 Y2S 框架 Y2S1Y2 是这个 Y2S12 它产生它算出来这么完美吗？我觉得不可置信，有差异的情况之下它算出来还是这么完美。 Y2S12看一下，确定一下。真的？怎么可能？算出来竟然这么完美？我觉得不太对。不过有误差的情况之下。YS1 了解，这边是 YS1 的，这边是 Y Y2 忘记用 Y2Y2 才对，这里应该用 Y2， 所以建立框架的时候，是 Y2 了。框架是 Y2。这边写成 Y 了，抱歉，这边写成 Y， 这边应该用 Y2。那这样子做出来的 model，OK， 这个截距就对了。
就6.899哈，然后2.936，负2.218，那跟原本的5.352有一段差距，跟原本的5.352有一段差距，但是也算蛮准的，啊，也算蛮准的，所以这部分各位可以试试看，多变数的情况还是可以做回归的。那如果没有杂讯，那回归会是正确值；如果有杂讯的话，那回归可能会稍微有一点跟你原本产生的不一样。好，那这边请各位试试看吧。哦，这里这个指令写错了，所以这个指令应该是。难怪刚刚会跑错，这个指令应该是，啊，稍微改一下，这个要用 Y2，好 ，OK， 这样才对的，好 ，OK， 各位试试看。